闹心啊，真的是闹心。你这个又遇见了，是这样的，我那个电呀一直用不了，之前炒个西红柿炒鸡蛋它就没电了，所以不是遇见了嘛，想请你去帮我看一下那个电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儿。行，谢谢你这个。没事啊，提手指了啊。它这个电池是这样子的，这个就是我之前不是去年年底的时候做的嘛，对。然后呢，做完之后我就进西藏了，进西藏之后我用这个电呀，它总是充不满电。你正常的，如果是新电池，它不会充不满的，它会非常耐用。它有多少度电？3.6度电。3.6度电，你至少能烧水用1000瓦的电锅，至少能烧3个半小时吧。要不然它就不足容。不行，它炒个西红柿炒鸡蛋都没有炒熟，然后就坏了。最好炒那20分钟还炒不熟呢。对，所以我认为这个电池的话它是有问题的，所以就想请你帮我看一下。已经老化的严重了，该淘汰了。该淘汰了。你这是在哪做的？之前在成都做的。要不你看你能不能帮我测一下，或者是拆开看一下？可以啊，拆开看一下可以。没充满电之后，再给它放电测嘛。好，可以。又是抓着磊这个干活的一天，每次跟磊这个遇见都要抓他给我搞电。为什么？它正常是里面要有个保护板是吧？哦。这盒子怎么这么小呢？多少啊？53。我那时候那个师傅他发给我的时候，他有跟我说，他说这个电就特别的大，他说特别大。然后后面我也不知道嘛，不懂，然后我也没弄啊。有220伏电的话，我可以测一下它是多少电压的。我可以把那个电流电流给它调小点儿。调到45安左右最好的。但是现在不知道，我那上面不有库仑计嘛？库仑计显示电流。电流多大？我本来想插上那个逆变器来看一下库仑计，结果一插就烧了。你那个用2400瓦的没事，然后插这个就烧了，说明这个已经超了是吗？它这个瞬间电流太大了。瞬间电流太大了。这2天咱们在广西这边的话，你这个因为之前做的这个电池啊，用起来一直有问题，每次说3.6度电，每次充满电之后。然后炒一个西红柿炒鸡蛋就没了，所以说你这个帮我把这个检查一下。昨天拆开来看，然后里面测了一下，它里面的话兼容量就很小了，所以几乎呢就不可能说是再继续使用这样子。然后今天你这个又帮我测了一下那个充电器。那个充电器是当初那个师傅他自己手工做的一个充电器，那个电流啊是特别大的一个充电器。然后我这里不是拆了嘛，刚刚你这个就拿着它那里去试一下，结果不试倒好啊，也是把我们磊子哥的逆变器给烧了，心痛吧磊子哥。所以说真的是做这个电池对我来说，我也不知道为了什么，做好之后从来没有完整的去用过一次，闹心啊，真的是闹心。